迎收看全球趋势新闻，我是丁静怡。我们今天要来聊一聊买凶杀妻，这不一定是电视剧里才会发生的剧情，在真实世界里竟然有国家级的元首被控协同小三暗杀原配。上周这个国家元首已经提请辞了，提前2年下台。还有爱江山不爱美人的国王为爱退位，放弃一切，却在退位后隔年休妻，撒狗血的程度真的是不输夫妻的世界。现年80岁的赖索托王国首相塔巴尼在年初的时候遭到警方指控谋杀前妻，而他的前妻是在2017年6月被不知名人士枪杀。当时两个人其实已经分居了，而离婚手续也拖了5年之久，却万万没有想到，再过2天就是首相塔巴尼连任的就职典礼，但第一夫人竟然就在自家门前被枪杀。当时他跟朋友一起回家，目击者说有4名男子朝他的车开枪，不止第一夫人中弹当场身亡，他的好友也在现场中弹受伤，伤势严重。而这起第一夫人凶杀案可以说举国震惊，塔巴内也在2天后的连任就职典礼上呢控诉这起谋杀是无意义的杀戮。而凶杀案隔2个月之后，塔巴内又立刻娶了小他40岁之多的梅塞亚。虽然说警方第一时间立案并且展开调查，但是却一直没有进展，一度认为呢凶手就是不知名的武装分子。可是呢剧情出现大逆转，就在今年的1月份，警方忽然向法庭提交了证据，内容是首相塔巴内跟这个犯罪现场一名嫌疑人的手机通话记录，显示第一夫人梅塞亚有重大嫌疑，而塔巴内更被视为教唆杀人的共犯之一。警方随后宣布要逮捕梅塞亚，但是梅塞亚竟然跑到了邻国南非，隔月返国自首，结果被扣留，连首相塔巴内都需要来接受警方的询问。而期间数百名的反对派支持者在首都的街道上游行，到了3月呢，这个塔巴内更是意图要来解散国会，提前举行大选，不会因此发起对塔巴内的不信任案。但是呢，塔巴内随即下令国会休会3个月，引发反对者的示威抗议。4月中的时候呢，赖索托宪法法院判决国会休会的命令无效。塔巴内这个时候又假借防堵疫情，派出荷枪实弹的军队上街恢复秩序，意图要来镇压示威的民众，甚至还用新冠肺炎疫情当借口，说军队将顺便实施24天的封锁措施。尽管当时其实赖索托还是零确诊的时候，但是呢塔巴内还是想尽办法要逮捕多名警方高层，这惊心动魄的程度宛如宫斗片的剧情。而随着这个民意高涨，塔巴内此时也失去民心，就连执政党都认为他其实不再适合领导国家了。所以4月下旬，塔巴内便公开承诺将会在7月底下台。可是他的声明从头到尾都没有提及谋杀案，只说自己年事已高，是时候退出执政。结果呢，到了5月，更把自己退位的时间提前到5月22号，可能也不要再拖了。所属政党已经拒绝他的豁免请求，也就是说，他下台以后恐怕难以避免司法调查。让这一切呢峰回路转的长篇政治剧情，有如是非洲版的《冰与火之歌》。涉嫌买凶杀妻，更令外界哗然。顺带一提，其实赖索托也曾经是中华民国的邦交国，处于非洲的南部内陆。的它是全世界最大的国中国，全国境内完全被南非的共和国围绕，因为地处高原，也被称为天空王国。正当全球被新冠肺炎疫情包围，非洲大陆是逐步沦陷的时候呢，赖索托被誉为非洲最后一块净土，直到5月份才宣布国内出现新冠肺炎的首例确诊，堪称最后一块净土也失守了。而如今随着首相下台，后续国家政策也会将由新的政府来处置。另外一位爱美人不爱江山的国家元首呢，是马来西亚国王穆罕默德5世，曾经呢被民众评为其实工作认真，也不失随和幽默，而且学历也蛮高的。他一直深受绝大多数当地民众的爱戴。在35岁的时候，他有第一段婚姻，可是只维持了4年，并没有生下儿子。在王位没有继承人的情况下，当然其实这个国王也期盼自己可以早日觅得下一段良缘，但没有想到呢，这位国王遇到了他所认定的真命天女之时，这段感情竟然彻底改变了他后半生的命运。
这个爱情故事要从2017年开始说起哦。这个穆罕默德武士在参加一个设计师好友的活动上，当时就遇到了当年24岁的奥克萨娜。奥克萨娜长相甜美，而从小她就在选美皇后妈妈的教育下，一路是从模特儿当上了莫斯科小姐，难怪这个国王可以对她一眼倾心。而尽管两个人的岁数差了快一倍，而且呢又各自身处两个相隔甚远的国度，甚至有半个地球这么远，但是呢，穆罕默德武士追逐爱情的心其实并没有退缩，甚至已经打心底认定他就是自己未来的王后。两个人在那场活动相遇之后便一直保持密切联系，然而这大半年后呢，这段初萌芽的恋情却迎来一个重大的转折点，就是奥克萨娜接到一个自己非常喜爱的品牌合作机会，可是前提呢是她必须要飞到纽约去工作，就意味着两个人会离得更远，也会让他们的关系更加的疏离。好，眼看着一边是大好前程哦，一边是没有办法舍弃的爱情，于是呢，奥克萨娜真的很难做决定，只好把这件事情告诉了穆罕默德武士。而这个国王呢，也要显示出自己当国王的霸气，直接就把奥克萨娜跟他的妈妈请到了马来西亚度假。而在这个期间呢，穆罕默德武士更是毫不犹豫的主动来向奥克萨娜示爱，两个人就这么成为了情侣。到了2018年6月的时候，便悄悄的在俄罗斯登记闪婚了。为了迎合丈夫所在国度跟王室的习俗，这个奥克萨娜她还在婚前皈依了伊斯兰教，所以婚礼上没有任何酒精饮料，全是清真食物，之后更戴头巾出席活动。眼看着这个另外一半的配合度这么高，也让穆罕默德武士起了要保护妻子的决心，所以硬是把结婚的消息是彻底封锁。但是到了2018年底呢，一向非常专注执政的他竟无缘无故请了两个月的病假，这可让媒体跟全国民众都起了疑心了。结果经过调查之后才惊觉，这位连恋情都没有公布的国王其实已经在遥远的俄罗斯跟别人结了婚，还办了非常豪奢的婚宴。所以咯，这个保守势力强势的马来西亚民众怎么可能接受他们的王后竟然当过内衣还有泳装模特儿？而这一段真正看起来表面非常幸福甜蜜的国王父女恋，接下来就要迎来巨大转折点了。那就是某个国外媒体竟然挖到奥克萨娜年轻的时候曾经用假名参加过一个真人秀节目，而且该节目的尺度之大令人难以接受，这一切让马来西亚王室成了热锅上的蚂蚁。而爱妻心切的穆罕默德武士为了尽量减少社会舆论并且保护奥克萨娜，2019年1月毅然决然宣布辞职，成了马来西亚史上第一个提前退位的国王。好，看到这里你可能会觉得，他其实不仅对自己的妻子黑历史既往不咎，甚至为了美人舍弃江山，这不是真爱，什么才是真爱呢？但是随着时间的推移，人们就发现了事情好像没有表面上看起来那么简单。因为国王退位之后呢，没有再协同奥克萨娜公开露面，甚至到五月份奥克萨娜生下儿子都没有人看过他们三个人的全家福。奥克萨娜的私人 IG 上全都是炫耀奢华生活的照片，也有母子合照，还表示呢，这个儿子将来就是马来的国王。但是穆罕默德武士却在男婴出生后一个月，在新加坡的一个穆斯林仪式上行使最严重的离婚。他用的方法就是说三次塔拉克的方式来抛弃妻子，这可是伊斯兰教当中最不可逆也最严重的离婚形式。该做法是保证穆斯林男子能够在没有任何法律诉讼的情况下离婚，而且不需要任何书面资料，只要有两个证人在场就可以结束自己的婚姻哦。这项离婚方式虽然近年饱受争议，但是呢，在大多数国家也是违法的，可是目前法律还是保障穆斯林在婚姻跟离婚方面是遵循自己的宗教教义，也就是说这样的离婚在穆斯林里头算是成立的，所以呢，也就是说两个人就这样闪婚闪孕最后闪离。而且后来呢，穆罕默德武士同时也透过律师表示自己从来没有见过该男婴，不知道自己是不是就是该男婴的亲生父亲，因为还没有客观证据证明孩子的亲生父亲是谁。但是呢，奥克萨娜听到这番回应也不甘示弱啊，立刻就在 IG 上放出孩子的正面照，这次是连这个马赛克都不马了。他还写到说，看好了，我的孩子长得就是一张亚洲脸，他就是马来西亚王室的后代。但是穆罕默德武士则回应，这个孩子可以是任何一个亚洲男人的孩子啊。
奥克萨纳则呼吁穆罕默德五世接受 DNA 鉴定来承认两个人的父子关系。就这样一来一往，两个人隔空交战数回，王室眼看这样可能会没完没了，于是放出风声说穆罕默德五世决定再娶，而对象将会是一个家族安排的女性，并传出王室将会为这个小孩提供 19.5 万英镑的信托基金，大约是760万台币，条件是奥克萨纳必须把这个男婴抚养成穆斯林，并且让他上宗教学校，同时呢是永远不可以跟穆罕默德五世联络，就这样斩断了两个人的关系。最终这个一度被传为不爱江山爱美人的故事还是成了一场狗血闹剧。所以谁说啊，电视剧里的情节都是假的呢？现实生活里可能有时候更撒狗血呢。以上就是今天的全球趋势新闻，感谢您的加入，如果喜欢我们记得追踪订阅我们下次再会。